真爱至上，我荒废的心会一直爱你。02时光旅行者的妻子，我一生从不想拥有任何东西，让我无法承受失去之痛。03怦然心动似人若彩虹，遇上方知有。04他其实没那么喜欢你，我必须停止相信男人会改变。05追风筝的人，为你千千万遍理由。史密斯夫妇也许到了故事结尾时才会怀念开始的情节。07天气预报员，成年人的生活没有容易。2408霸王别姬，要想人前显贵必定人后受罪。09初恋这件小事，我们或许不白不昧，但可以美得很有性格。时最完美的离婚，两个人一起吃的是饭，一个人吃的是饲料。11白日梦小家，美丽的事物不想引人注意。12大侦探福尔摩斯，一旦你排除了所有的不可能，剩下的不管多么难以置信，一定就是真相。13时光旅行者的妻子，知道吗，人们讲说活着不容易。14非自然死亡，我也想被人当作全部呀。15后会无期，喜欢就会放肆，但爱就是克制。16后会无期，你连世界都没关过，哪来的世界观。17海角七号，在这什么都算变的人世间里，我想看一下永恒。18是婚女郎，很久以后等我们都长大成人了，才发现人生并没有那么简单。19涉外大酒店，当有人死亡时我们会想到自己的人生。20迟开的向日葵，能成为自己想成为的人真的很幸福。21 One day， 不管明天发生什么事，把握好今天。